很担心啊，因为没有疫苗可以打，我们在第一线的计程车司机现在这样子很危险的，死亡率那么高，对啊，所以非常担心家的担心。无钱啊，无疫苗，对啊，啊对啊，疫苗注注的，注注的对啊，而且大家要安心啊，趁钱。啊，无安尼真正生意差到地地啊。各位好，我是 Uber 计程车司机，现在由我代念业主委托的声明稿。我们是一群中小企业主，看着同胞持续的确诊及死亡人数，以及因人民减少经济活动造成的重大损失及营业损失，唯有疫苗施打率赶快达七成，才能让大家尽速回到势能工商的正常生活。看着邻国越南、新加坡、菲律宾都允许企业可以向国外进购疫苗，授权企业到国外帮忙买疫苗，请问其他国家能，为什么台湾不能？基本上我们司机都是靠每天跑车的收入在生活，跑一天吃一天，现在疫情这么久了都没办法处理，我们的生活都有问题了，哦，所以我们这个有的上有父母下有子女嘛，一家这么多口，所以我们是希望说赶快把疫苗弄进来。